全力拉台蓝军立委选情。立委选前超级周末夜，马英九中南部走一圈，先到嘉义民雄为立委候选人涂文生辅选。民众拢也是讲要拼经济，但是拼来拼去拢是拼因家的经济，不是拼咱台湾的经济，对不对？嘉义行程一结束，马英九片刻不停留，驱车前往台中市参加国民党台中县市大型造势晚会。我们的马蓝军包括马萧王跟主席吴伯雄以及台中县市八位立委候选人几乎全部到齐，万人造势大会营造国民党一片大团结气象。晚会不是喊喊口号而已，还有创意主题。国民党说要为台湾转个好运气，马英九还模仿陈水扁总统的语气，要大家别再相信民进党。民进党一定跟你讲，我好运动算啦，无你要安怎？我相信，我相信，一定是安尼，对不对啊？马英九停留十五分钟，九点准时离开，驱车前往严清标造势晚会。一个晚上连赶三场，选前最后一个星期六，马英九选择中南部，全力冲刺立委选情。TVBS 新闻故事声陈其君、张桂端、嘉义台中采访报道。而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谢长廷夫妇则是分头冲刺辅选，游芳芝说这个他在台南扫街要用行动粉碎辅选不利的谣言，而谢长廷人是在高雄竞选总部参加开张，他说这块好运之地曾经帮他两度连任市长，趁机拉台立委选情。母鸡不带小鸡，太太游芳芝亲自站出来，辅选拜票扫街，样样来，她忍不住为老公抱屈。你这一两个月哦，我行遍台湾每一个角落啊，我用实际的行动来粉碎外界不实的谣言。无奈却写在脸上，而另一头向庭高雄竞选总部成立，开放式的空间，彩色族群共生 logo， 成了过去两度拼赢高雄市长的吉祥之地，希望好运旺旺来，一举拼赢2008。国民党也是甲咱抹哦，反正什么代志拢甲咱抹哦。讲咱这是用5-6千万的7000级的大饭店，不是，这是一个市民的公平。国民党一种钱用在买票，未用钱用在拍 CF， 你敢骂？真国民党拍25G，永远不一支你敢骂？对高雄市民感性诉求，当过两届港督市长谢长廷说：“大本营绝对不能输。”咱顶边总统无赢，赢较少啦，赢2万几票，不好讲。这边咱来赢较济，赢较赢不得不承认输。我是74万哦。星期六，向庭回港都，唤起市民热情。选前两天，他更要固守南台湾，稳住南部绿色版图。记者新闻，故事声郑光达、林正平高雄报道。还有这个民进党的攻击，陈总统从北到南奔波辅选，晚间他赶到彰化站台造势，脸上看不出任何疲态，这位铁人依旧火力十足。一整天已经狂扫六花的陈总统，晚上到了彰化还是精力旺盛，拉高分贝，看不出疲态。今天国民党遐尼济东山，今天在创啥？在创啥？国民党叫东山买票的是恁讲的哦。少人知影的代志对不对？在锁定国民党党产做文章，总统还打出哀兵策略。中国国民党是全世界上届好囝的政党，所以你讲咱是要怎改选的？这是一条无公平的竞争，因钱当爱，咱民主进步党咱党纲的薪水都挖未出来。发言软硬兼施，选前最后一个星期六，总统为了辅选拼了，甚至不顾安全问题，直接走入台下拥挤的人群里。来，恭喜我们的
这个清明桥段可真是让随扈捏了把冷汗，不仅神经，总统公鸡带小鸡，为了拿下立委大选真是豁出去了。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台铃晚上则是在高雄举行造势晚会，请来时下当红的星光二班成员帮忙热场，不过艺人怕和政治沾上边，硬是和李前总统同场不同台，但是李前总统还是很给面子，特别恶补把星光二班的名字通通用小抄给记下来。拿15万来替台联热场，怎么星光二班的这几位后起之秀似乎连台都不太敢站，星光帮怕跟政治扯上边，不过台下年轻人嗨翻天，86岁的李前总统也跟着嗨起来。这个星光班万必尊如此正推出大年鱼沙威啊，你大家知道星光班的好处不爱吗？真的饿不过哦。虽然李前总统下午搭高铁时差点把 SHU 误认成星光帮，不会想到过去曾经抱病停扁，如今民进党打压台联成这样，老人家感慨炮火全开。他算是白色恐怖，现在比白色恐怖更厉害，用其他的手段让你不敢防卫。第二丢票不能打给台联，哦，我听起来我说你法律你也不知道，这件不公开呢，违反法律呢。火气冒了上来，不过还好有分身缓和气氛。对呀，大家真正爱靠台湾心的啊。本尊分身差点同台，其实不用星光帮，阿辉伯在港都魅力依旧不减。台北新闻红国人蔡孟真高雄报道。发生了一起船难，这是一艘接驳船太平洋168号在基隆被货轮拦腰撞上，还断成两截沉入海底。当时71名船员搭4艘救生艇逃命，不过其中一艘救生艇失踪，有7名渔工到现在还下落不明。被拖进碧沙渔港的太平洋168号只剩残破的木箱木板，半截船身是在夜半被货轮富国号腰斩的残骸。不下来，不要让当我一个照你的位置啊！来，在黑暗海面漂流，惊慌的船员争着跳上救难船只。来，爸妈来，爸妈来，一个来，不要急，不要急，不要急。太平洋168号71名船员都在海上和恶浪搏斗至少半个多小时。接驳69名大陆员工的太平洋号4号晚间从宜兰出发，要送往淡水换船，再运往海峡中线。凌晨2:42行经基隆屿东北方1.4海里处，富国号货轮拦腰撞上，船身断成两截，沉落海底。71名船员跳上4艘救生艇，部分船员聚在船头等待救援。救生艇归架。四只哦，我找到3只，还一只就对了，看不快哦，并轨哦，有这个翻覆的状况哦，今天真的快，我4点就睡了，难得哦，不不，等一块去等一当中，我来处理一下。海巡队接获船难消息，半月动员140名人力，15艘救生艇和2架直升机，火速展开海上搜救任务。3:07救难船只抵达现场，4艘救生艇，1艘失踪，1艘已经翻覆。海巡队来回再送，从大海中抢回64条生命，却有7人消失海面。空勤直升机和海巡舰艇从半夜到白天不断盘旋寻找，找到了半截太平洋号的残骸，但7名失踪大陆渔工至今还下落不明。TVBS 新闻刘新奎、萧远兵、周心怡 SNG 小组基隆采访报道。事发当时，船员都在睡梦中，什么也来不及拿，就往救生艇跳。船员忍受寒冷的海风，在黑漆漆的海面上漂流，还目睹其中一艘救生艇翻覆，上头7名同样来自福建泉州的渔工们是生是死，现在还不知道。
没有，有的没有。上船轮了，上船东到了，流到这里头。船员光着脚丫，裹着毛毯上岸，个个表情僵硬，因为他们才刚面临生死关头。我当发生有多啊？发生发电话去头问我啊，我阮管理的头家啊，伊才叫不是的时候赶紧救啊。哦，啊，阮这发生有多啊？怕啥了没啊？对啊，后壁拢扑来啦。按中轮，按一下跟你讲嘛。中轮来就等了。哎呀，是按后壁，按头先上桥来死鬼啊，怎么样？海上惊魂历历在目，69名大陆渔工和2名台湾船长，还有轮机长弃船逃难，分别跳上4艘救生艇，但有7名大陆渔工消失在茫茫大海。他们是跳到哪里还是船翻？是，我跟你讲啊，船搞不成熟啊，反正他碰好了，那一个人顾自己哪里有办法顾谁啊？那开出来马上跳下去，下水了，不会游泳就马上死掉了。原本高高兴兴搭太平洋168号要接驳回大陆过年，却遇上船难，来台湾辛苦赚钱，有的半年，有的一年，好不容易几万块钱落袋，这下全沉入大海。我来三个多月就是空空空了，白干了。还要这么危险，你看不来了，人家连命都没有了，那你想用什么用？没办法。赵寿勇、陈贤庄、林保国，获救大陆渔工继续踏上归途，从台湾没有带走什么，多了海巡署发的新鞋、新衣保暖，还有海上与恶浪搏斗的噩梦。TVBS 有肖远兵、刘新奎、周信仪 SNG 小组基隆报道。被撞的接驳船原本是从宜兰出发，要到淡水，没想到行驶到基隆屿东北方，被重达15000吨的货轮给拦腰撞成两段。只是两艘船都有开灯夜行，怎么还会撞上？接驳船轮机长说，可能是当时这个货轮国富号位在基隆屿后面，雷达无法扫描到，让现场气氛也格外尴尬。防弹车再度亮相，不过它防得了子弹，却防不了民众，一路抢侠。不止防不了，还变得超好呛。左边有机车骑士比刀扁，总统马上撇头；右边又有小姐比刀扁，还有民众预模刀扁，白布条伺候。维安车队阵仗大得惊人，超过20几辆，结果有宣传车拖队迷路，超尴尬。小姐，你是迷路呀？是迷路呀？尴尬的不止迷路，总统跟立委候选人到嘉义市警分局第一分局换车更衣，但他到场的前一刻，远景却突然急忙的撕掉大门的红纸条。原来这纸条是写着禁止候选人跟辅选员到本单位。这没有问题，我相信因为候选人进来也没有背着他们的盒子有背啊，装盒子有背。那我就特别没有注意到。总统是在分局内换衣服，嘉义早晚温差大，白天高温让穿着防弹背心的总统浑身闷热，随务一度把防弹背心折起来。这从未曝光的背心原来是这个模样。车队扫街拜票快，但呛点多，状况也多。记者徐静煌、陈玉美、萧洲台北报道。相隔近4年，前总统再度站上了吉普车去扫街拜票，而这辆元首级的防弹车有2层的防弹纤维，而且组装跟拆卸只要短短15分钟，甚至将来还可以当成公开演讲的一个防弹讲台。业者说，前总统很谨慎，多次要求修改，而事成以后评价不错。我们的独家专访。悬吊的防弹玻璃，工人小心组装。这台即将完工的防弹吉普车，正是现任总统和两组总统参选人扫街拜票的保命屏障。2004年就曾帮前总统打造密闭式防弹车的郑老板，这回再度操刀。之前的设计可能不符合所需嘛，今年再新增这些功能，大家可以更快速的移动装载，然后可以上飞机，可以南北这样移动更快速。改良版的防弹车由1大2小3片防弹玻璃打造，使用者在半开放的空间中可以更靠近民众。铝制的车体装有2层防弹纤维，维安滴水不漏。活动式卡榫让防弹系统可在15分钟内快速组装，可装载在国安局指定的车款、一般车辆，甚至可作为演说时的防弹讲台。这款新式防弹车一共打造4台，将提供给总统以及两组候选人使用。据了解，陈总统试用后评价不差，只提出调整踏垫高度以及加装安全带的需求。至于安全带的颜色，陈总统还特地挑了黄色，要做比较鲜明啦，鲜明的色彩。那当然尽量
比较没有政治联想的色彩。新款的新式防弹车，国安局花了3个月研发，1个月打造，在不厌其烦按照使用者需求做调整，谨慎小心，就怕319枪击，今年还有续集。TVB 新闻廖广编徐甫台北报道。不过，另一个违规车队矛头似乎也指向陈总统，在雪山隧道里头，明明禁止超车、禁止变换车道，不却有政府的车队似乎带头违规，而且多达21部车，还有警车帮忙开道，不但是连续超车，还任意变换车道，让后方的民众饱受惊吓。游览车驾驶边开边骂，因为看到有驾驶员把雪隧当成了赛车场疯狂超车，旁边的导游连忙拿起手机全都录。刚结束带团行程，两部游览车从宜兰回台北，在行经雪山隧道时就目睹这一刻，而且整个车队不只有超车一次，后头跟上来的有样学样。再看一次画面，11月22号晚上9:25，先是看到这部车子打个方向灯之后就变换车道，后头紧跟上来的厢型车在短短1分钟之内再度超车，接着这部警车更扯，没有保持安全距离，直接切入。又也不是在追抢匪，也不是在什么嘛，他们只是在就是开路而已啊，可开路用不着这样超车啦。第一时间，游览车驾驶觉得这么大型的车队又有警车开道，一定是重要官员经过。根据交通规则来看，隧道里头严禁变换车道，车辆必须保持50公尺的安全距离，不能超车。这样的安全问题实在是令人捏把冷汗。TVBS 新闻杨子怡、陈世碧桃园报道。算一算，多达21辆车在雪山隧道里头危险驾驶，到底护送的是哪一位大官呢？依照惯例，只有政府总统跟阁揆才能够出动如此浩浩荡荡的车辆。而据了解，当天只有陈总统在宜兰，而且跟拍摄时间相当的吻合。只是目前为止，总统府对此并没有做出任何回应。雪山隧道洞口大红色警告标示叫大家别在隧道内变换车道，但现场目击就有车辆危险驾驶。平常人这么一切3000元罚款，但巡逻车带头的车队同样这么做，让高公局越看越皱眉头。哎，真夸张哈，短短的就好几步。一开始以为是平常驾驶人，高公局还说很危险，但之后发现是车队，只低调的表示没登记，也不知道护送谁。但仔细检视画面，1、2、3、4、5长串车队快速行驶前进，超车变换车道没保持安全距离，又一次超速。仔细数一数，4辆警备车前后包夹，加上随护坐车10部，厢型车7部，总共21台大阵仗。算算看，也只有总统、副总统和行政院长能有这样的车队护送。尤其是变换车道这部分是很危险的。对，那如果是总统的车队呢？总统的车队。如果是基于说公务上使用的话，我想他们考量的他们的任务考量，他们会做这样子的一个应该是视同这个部分吧。回顾11月22号当天晚间要由宜兰往台北走，似乎最有可能的就是总统陈水扁，因为总统晚间7点在宜兰三星，而8:15在罗东为立委参选人陈金德站台。宜兰的骄傲变成宜兰永远的遗憾。总统台上大声疾呼，直到9点由现场离开，时间地点通通吻合。虽然总统行程属于公务，并不算违法，总统府也不愿多做回应，但如此高危险举动似乎让一般的小老百姓驾驶看了胆战心惊。 TVB 新闻综合报道。提供您最新消息，民进党内爆出了对谢长廷辅选不利的质疑。不过晚上谢长廷跟陈总统倒是接连出席2场在台北县的造势活动。对于公鸡或者是母鸡来带小鸡的问题，谢长廷强调贬谢两个人是分进合集。高唱自己填词的竞选主题曲，向庭神情自若。尽管党内传出有立委感慨他没担起母鸡带小鸡的责任，真是这样吗？咱台湾人咧讲，跑给新的给啊，对不对啊？伊若当选，我就当选了嘛。新的鬼向庭卖力浮选，想打破留言。波子细看，被浮选的立委李显荣人根本不在旁边，他是在另一场有陈总统站台的晚会，明明可以瞧到扁谢同台，却没安排。不过总统炮火不减，痛批马英九主张九二共识中各表是自己骗自己。
原来马英九所讲的九二共识，九二就是马英九要做老二，马英九你要做哪个老二？但是咱台湾袂使做哪个细汉的啊。总统讲话很辣，倒是谢长廷在下一场主动强调，他其实很拼，连线浮选分工，步步都是策略。我长得平和啦，长得平和啦，哦，啊，阮太太伫台北，啊，阮小妹走伫南部安尼啦，吼，规个脚拢向东关就对了。啊，今日今嘛拢来遮，来啉烧阮遮，总统也来，长就是分进啦，啊，今日就是和气啦。总统会来吗？这一晚扁蟹又是同场不同台，是不是战术切割？候选人一点都不安心，只希望扁蟹多多加持，帮他们最后冲刺。台北新闻，邓汪婷、杨子怡、林胜群台报道。The trouble starts the moment you open that door. Psychological and verbal abuse. Oh my.却遭到了追求好朋友的这名男子嫌犯割喉勒死，而逃逸的34岁的这名凶嫌在台中已经落网，警方也公布了凶刀，全案宣告侦破。记者谢梦杰最新的报道。但在上个月14号，一名无姓女子因为不愿透露友人的行踪给她的男友，因此惨遭割喉。在今天呢，警方逮捕了行凶的歹徒，同时起出凶刀，整个案件宣布破案。不过呢，嫌犯在行凶之后逃亡了将近半个月之久，而究竟警方是怎么将他逮捕的？我们听看稍早分局长说法：清查凶嫌所有的交往对象，然后透过通联，这段期间我们过滤了万余通的捉到这名嫌犯。警方表示呢，在嫌犯长达半个月的逃亡期间呢，一直都是在中和地区活动，期间呢也到过了这个基隆，还甚至呢南下到了台中，而直到呢今天他再度要往台中的时候呢，在台中火车站将他逮捕，同时把作案的凶刀都已经取出来。而嫌犯也坦承呢，当初呢是因为这名这个无姓死者不愿意透露他另外一名这个灵性友人的行踪而惨遭杀害。尽管他事后呢有意投案，但是最后还是反悔。不过截至目前为止，逃了半个月之后，还是被警方逮捕。以上现场最新状况，将时间交还给棚内主播。最新破案消息之后，再回到选战的消息，立委的选举现在倒数计时只剩8天了。法务部的查会行动持续不断，而桃园地检署一早就到立委黄宗元的家里，带回夫妻两人进行侦讯，因为助理涉及贿选遭到收押，让检方怀疑跟黄宗元有关。但是侦讯一整天，最后夫妻俩都被撤回。被怀疑贿选，黄宗元夫妇被约谈后撤回，两人一下车就紧紧相拥，竞选总部里满满的支持者让他们情绪溃堤。他说我们买票，我们怎么有可能买票？请问桃园所有的市民，你们哪一个人收到黄宗元500块或1000块？我想这样子的陷阱，这样子的一个傲骨，刻意就是要影响我的选情。从贿选疑云全身而退，黄宗元痛心但尊重司法，妻子和女儿忍不住满腔怒火，情绪激动。如果真的有人拿到我们黄宗元二号黄宗元的钱，你站出来讲，这算什么司法啊？司法怎么会干预选举？黄宗元的助理因为向检方坦诚贿选而被收押，因此让检方怀疑和黄宗元有关。父母一早被带走，黄宗元一双儿女一早就到庙里上香消毒澄清。事实上，黄宗元在这场选战中不但请来党内总统候选人谢长廷站台，连陈总统也亲自南下拉票，名人加持备受瞩目。现在敏感时刻蒙上贿选疑云，更显尴尬。 TVBS 新闻廖宗庆桃园采访报道。不利处的绘声绘影倒是掌握了证据，云林查出了大规模的贿选案，涉案人竟然高达了1400个人。前调跟监长达半个月，发现了农田水利会有名女性职员拿了115万给一名里长，要他分给林里长，还有庄脚涉嫌买票。
一叠叠现金摆在桌上，警方出示查扣的买票剩余款，总共450,000元。余林检调大动作查扣名册，发现斗六竟然有1400多人涉及贿选，人数之多堪称台湾最大宗贿选案，而汇款全来自于云林农田水利会杨姓女职员。115万元交给斗六是抹离的里长，啊，该里长收到啊该汇款之后，哦，已经将70万元哦分送哦各邻的里长。检调第一波带回30多个里长、邻长和庄脚，其中从事代书正兴里长黄英学坦诚犯行，并且交出名册。检察官侦讯后以30,000元交保。另外遭到收押进监的还有云林仑背乡乡代会梁主席，原本预定20天后就要结婚，家属对于他卷入贿选案直呼冤枉。啊！你也无车队，什么证件？可能十三度，讲可能迄种保险品10万块，啊！这里主席10万块，你免留伊人认证税收地啦。检方查出整个里几乎有半数的选民被买票，买票的全都指向某一位候选人。由于人数爆多，检调恐怕将借用学校礼堂来侦讯。台北新闻魏嘉良云林采访报道。这么多钱如果拿来发挥爱心，相信不少菜农会相当的欢迎，因为最近菜价狂跌，让不少农民叫苦连天。现在就连包心菜也跌到了一颗只卖5块钱。有慈善团体看不下去了，出面收购，要转赠给有需要的弱势团体。清脆的新鲜包心菜刚刚采收下来，但是菜农脸上却是看不到喜悦。这弯要采一颗只能卖5元，而将近2甲子的菜园要全部采收完毕，菜农说根本赔钱。一件一卡箱的带离去你家了，我那认真要甲提一件爱带7块了。啊，搁运金啦，翻东来流目屎啦，这小贩翻东来流目屎，这片看这大片啦。这样一箱包心菜成本就要60元，但是送到市场价格却是低的卖不到50元。而根据农会提供的资料，其实目前的叶菜类价格都很低，从小白菜、油菜、青江菜全部都是1公斤5元，但是产量还是暴增，比过去的还要多2倍。你运输的参车工拢不够啊，啊嘛办案证本来嘛想我案证要放掉了。满园子的菜成了菜农心中的痛，目前透过部分慈善团体收购，暂时舒缓生产过剩的问题。但是菜价暴跌，菜农叫苦连天，只希望能够让损失降到最低。台北新闻故事声加以报道。不过放眼望去，市场里头叠价东西似乎是屈指可数，现在如今还是涨声不断。现在鸡蛋也变贵了，因为过去一年半以来，外国进口的饲料价格涨了55%，加上冬天鸡蛋节产，但是市场需求量还是很大，因此跟去年相比，每台斤的鸡蛋都贵了9块钱以上。养鸡户称鸡蛋斤两，同样一篮白蛋现在变贵了。去年一月每台斤鸡蛋产地价18块，批发价24块，半年前是夏天淡季，小跌了1块钱左右。不过到了最近一个月，产地价涨到27块半，批发价也多了9块钱。和去年同时期比较，鸡蛋批发价涨幅37%，产地价更是高达50%以上。鸡蛋变贵，原因是过去一年来鸡饲料的成本先提高了。那短期内哈，因为美国那边的玉米哈还是有短缺，所以那个蛋价如果要下降的话哈，应该还有一段时间。金龙说，国内蛋鸡饲料全靠国外进口，加上现在正好是冬天，鸡蛋价格更难下跌。前几天寒流来哈，鸡蛋的整个产蛋率哈，它还是会下降个几成。还有就是因为哈天气冷，那个火锅的那个鸡蛋的需求量比较大增。除了市场供需失衡，养鸡协会表示，从1995年9月到去年12月，每公斤饲料价格涨了55%，但同时期鸡蛋的批发价只调涨9%，没有把饲料成本完全反映到鸡蛋价格上。希望消费者不要误会鸡农哄抬价格。TVBS 新闻吕正成、黄志伟、刘松林彰化报道。物价飙涨让穷人更苦，俗话说饥寒起盗心。再来看这个例子，新竹有名40多岁的妇女，她4年前被竹科一家科技公司裁员以后，就四处的打零工为生，但是收入不稳定，让她有一餐没一餐，已经3天没有吃东西了。昨天晚上他偷了近300块钱的面包，被老板给逮个正着，后来发现他的身上只有23块钱，而且加有高糖，而让后来呢，这名老板就将所有的面包通通送给了这名女子。
要帮我捞我的钱，可是警察就是说照办。穿着深色外套，陈姓妇人双手不停交握，语带哽咽。因为天气冷，三天没钱吃饭的她，竟然一时起了歹念，闯进面包店偷面包，待在警局，难过又后悔。就想说肚子饿，偷面包来吃比较快。四十多岁的陈姓妇人，四年前曾是主客一家科技公司的作业员，没想到被裁员之后，却因为年纪大，找工作到处碰壁，之后打零工。没结婚的她，经济没支柱，还有身心障碍的母亲要养，因为穷到有一餐没一餐的，陈姓妇人三天没饭吃。口袋只有23块钱，最后实在受不了了，把面包店总价297元的9块面包偷偷放进袋子，被当场逮住。不过店长最后选择原谅。看他蛮可怜的，他真的他说住桃园，他好几天没吃饭啦。我们想说算了，我们就不予追究这件事，我们就面包就送给他吃就好了。尽管妇人行为是违法，但不忍心妇人再挨饿，店长不但原谅他，还把面包全部送给他，让妇人暂时不用再挨饿，也希望他再找工作重新出发。TVBS 新闻红利园新竹采访报道。